老于啊，给老板炒个白菜。白菜啊，但我炒白菜你必须给我配几个大虾，不然你不符合我头道上的气质。大虾有，你要大虾干啥？要醋溜大虾呀，这叫大虾炒白菜。还有这菜呢？有有有，没见过。给老板变样，给他吃点，让他减减肥吧。这帮蘸酱吃啊，特甜。虾脚虾须全给它去掉，把虾枪干掉，头切掉，主要这个虾脑啊，看啊，主要虾脑千万不能去掉，这个菜的主要的秘诀在虾脑，中间来一刀，这就 OK 了。虾已经改完了，咱们配点姜丝，现在白干，这个菜就这么简单啊。洗完这水必须倒掉啊，先把白菜给它煸一下啊，把盐搞里，把水去给它煸出去，炒蔫巴了为止啊。倒出来，锅里少来点底油啊，先把大虾搞里啊，煎一下，先煎，把虾头给它轻轻拍一下，把虾脑给它挤出来。把备好的姜丝搞里啊，下入白菜，开始翻炒。现在开始调味儿，来点盐，胡椒粉，炒来点生抽。这个菜特别简单，别的料啥都不用放了。边炒边入味啊，这叫偷芡，不是勾芡啊，老好的小芡。来点小明油 ，OK 了，自己出锅。好了，老于，这叫啥菜？这叫宫廷海鲜烩白菜，色香味俱全，主要一个字儿，特别鲜。嗯，好吧。看老板的意思。